本地昨天通报3598起的冠病确诊例，再有6人因冠病并发症逝世，我国累计死亡病例增加到了300起。卫生部表示，病逝的6人都是我国公民或永久居民，分别为两男四女，年龄介于61到91岁，他们生前都患有其他疾病，当中2人已完成接种。新增本土病例中，2804起属于社区病例，790起是客工宿舍病例，再加上4起输入型病例，本地目前累计病例169261起。目前共有1680个冠病患者住院，需要输氧的患者269人，有91人的病情不稳定，在加护病房。